出我心裏疲累，如何才能脫開百樣悶愁，從尋獲真自由？在我心內渴望完美，只可惜那真正自己。無從尋求理想化享受，我心感貼近。誰在我心中掌權導我向前行？除了空虛失落、疑慮與愁雲，長路裏基督指引，伴我向前行，為你添上喜樂，驅走苦困。